小朋友，这地上的钱是你的吗？管得着吗你？咋了咋了？你拉着我家乖孙干啥呀？奶奶，他捡了别人的钱，应该快点交到警察叔叔的手里。哟呵，你个小毛球，个儿不高，管的还真多。什么你的我的，我家孙子捡了，那就是他的。玩儿，走，咱拿钱去买好吃的。警察同志，你可得帮帮我呀！不知道哪个天杀的偷了我老太婆的钱呀、啊！我诅咒他们一家穷三代。大妈，你别急，我帮您看看监控。咦，这不是您孙子自己把钱捡了吗？